大家好，过去的一个周末呢，发生了一些事情啊，决定了未来很多事情会不会发生以及怎么发生啊。那我们最关心的啊，我们这一个频道以及我接下来的计划最关心的，都还是中国大陆、中国共产党、中共会不会会要用什么样的会不会以及如何避免让他来攻击台湾哈？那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件事情的影响，然后我们也讨论一下，就是在一中全会啊，第20届一中全会，中共20届一中全会上面发生的胡锦涛被架出场的这个情况哈，就是很多人有很多解读，然后我因为看了各方的解读呢，我也有一些整体的想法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啊。那我们先来讨论一下，就是说在20大或者说20届他们换届领导人领导对岸的领导班子全部换届的之后，到底中共攻台到底是会危险性风险这可能性会更大呢，还是会更小啊？对台湾来讲，我们是更安全了呢，还是更危险了？好，那关于这件事情，我的看法跟大家分享一下啊。第一呢，我们现在大家是可以看到的哈，就是未来的很多年，未来的5年啊，就是说这一届的中共当权派啊，他们是习近平为主、为首、为核心啊，这个他的政治局常委7个人，他本身当然是一席，然后另外6席都是跟他关系很亲近，他非常信任，以及就是被归类为他这一派的人。然后呢，政治局原本通常是25个人啊，这一次变24个人啊，很可能是唯一跟他不是同一派系的人，就是跟他不是同一派的胡春华，在最后被拿掉了，然后不替换。那也就是说，第2层的这个中共政治局24个人，几乎也都是习近平的人马啊，或者是就没有不是习近平派别的啊，都是他派别的，或者是对他跟他的这个方向啊，对他的服从性够高的啊。那在这一次的权力布局和换届当中，所有的规则都被打破了嘛？大家都看到，就是那么7上8下呀，67岁可以留任，68岁就要换届，就要退休啊，以及习近平连任第3任，这也是打破，然后以及中共都有在就是说政权交接以后，或者是说换届的时候呢，去安排一个所谓的接下来继位的人选啊，继任总书记的人选啊。以前这个江泽民啊、胡锦涛啊、习近平啊，都是循这个过程上来得到他的位置的。那这一次的20大和这个中央全会完全就没有这个安排了，所以这些所有的规则和默契都被打破了。然后以前我们有很多的资料在探讨说，到底之前的老人中共的政治老人，其他的势力对于习近平和他的这个党羽他的派系有没有一些牵制制衡的力量？目前看起来是完全没有完全没有。大致上看起来所有的力量，所有其他的派别对习近平都不构成牵制了。习近平的安排就成为结论他有很大的权力跟实力去掌握别人的动向，以及别人的行动，以及别人的整个中共内部的抉择和决策所以他接下来就是很明确了，他能控制中共中央，中共中央能控制中共这个党，中共这个党能控制中国政府，他透过中共政府和他一切的机制、科技制度
去控制这个国家啊。好，那现在这个局面看起来是这样的，那对公台有什么影响呢？我们先讲结论啊。整体上，我觉得，在我看来啊，有很多人就是走很悲观的路线，就是如果这样的话，那表示中共攻台可能性更大了，或者是说风险更高了。我觉得也许不一定有很明显啊，因为我看起来对攻台的风险和这个就是两面是同时减少的，可能性也减少，以及它的驱力也减少。好，第一是说，我们觉得中共攻台的务实需求其实是变少了啊，也就是说，在我们思考说中共会不会攻台，其中有一个原因是说，他承诺要攻台了，他不断的放话要攻打台湾，要占领台湾，统一台湾。但是那他既然讲出来了，他的政敌或跟他竞争的人就可能咬住这件事情。如果再过了5年他下一届想要去求连任的时候，如果那时候有牵制的力量，有质疑他的力量，可能会拿这件事情来说事儿，来去要求他跟他对质，说你不是说要攻台吗？你怎么没有攻台了呢？那台湾还没同意那如果这个牵制力量去质问他的人根本不会存在了，那他的这个威胁或者被推动去攻打台湾的，要遵守他的承诺去攻打台湾的这个力量变少了。但在另外一方面中共他攻台受到挫折的话，它的代价也会减少我们原本在思考说，中共可能比较不愿意轻易攻台的原因是说，如果他没有准备好，或者是说他确实没有他宣称的那么厉害那台湾的军力够强，那他攻击台湾不成功，那这个挫折会在他的党内成为挑战，成为政敌攻击他的借口，成为替代他的一个理由，让他的政权让到他的权威有危险，所以让习近平和他的这个党羽不轻易攻台。那这个事情呢，也在20大之后他们这个新的权力结构这么的集中，这么的稳固的情况下，他面对攻台受挫折，他的代价或他的风险他也减少，所以就是说他可以更放心的打台湾，因为反正打台湾呢，如果没有成功也没有什么关系，他也不会受到什么批评，说不定他找一两个将军当做替罪羊，把他们免职或者是怎么样但他本身会不会受到挑战？看来不会好，第三个视角呢是说他的周围这一群近臣他的班底他现在的这些在他身边的常委们，政治局常委们他们会是什么心态？他们会怎么样去影响习近平呢？那我的推测是其实他们都是应声虫他们都是看上面的脸色办事的那他们自己这些人呢，没有什么中心思想或者是其他的核心的想法那也许他们顶多就是想说习近平能够离开，或者能够这个自然死亡的话，他们还可以接掌大权但是他们会不会很想打台湾，或者很不想打台湾呢？我想都不会我的推测是说，他们更有诱因，以侵略台湾为借口来捞取利益。但是呢，他们也很想要避免因为战争而有实际检验他们的这个备战的成果，或者他们各种政策、各种措施、各种方案可能遭受检验，可能失败，可能不利的这个情况。所以他身旁的人，他的
他现在所有身旁的人都是亲信圈，那这些亲信圈会尽量把这件事情推迟，免得露馅免得被他责备，或者是他的位置不保因为习近平就算他如果那个出征台湾攻打台湾，就算他没有什么反对力量，他打败了，就是说这个中共打败了，他还是不开心他的千古一帝，他的功业没有实现，他还是要找人出气的，开刀的。所以无论是谁，还是不希望真正的打，但是呢，认真的喊口号，用这个借口来捞利润是需要的。好，以及第4个方面我看到的是呢，如果有任何习近平看到有攻台的机会，他会更快的发动战争。也就是说，如果他在这个党内有制衡他的力量，有他敌对的派系可能会跟他唱反调，可能会在习近平要做什么的时候去有一些比较推脱或者是懒散不积极配合，或者是明着的提跟他的反对意见。所以如果有一天因为譬如台湾政治动荡或美国政治动荡，习近平提出，或者说他的人马提出要攻台，在中共内部核心有非习派的力量的话，可能会成为他的牵制。现在看起来完全没有这个牵制只要习近平的人马，习近平本身有拍板了，有决定了，有想要攻台了，那这个指令就会一竿子通到底，就会毫无打折扣的，或者毫无这个阻碍的推进下去吊打这个他的整个官僚体系的末梢但是这也不表示他就很善于打仗，或者就很不善，也不代表他能够很成功的进攻台湾那有很多的别的他体制内的因素，他的这个贪污还是清廉这些将领是能干的还是草包还是脓包。但是总之当习近平想打的时候，要打的时候，决定与倾向打的时候，他可能可以很快的发动，而没有什么牵制。好，所以大致上我觉得主要的目前他的领导班的换届中共的领导层换届，它带来是否攻台的影响，我觉得看起来大致上有正有负，有更有风险的方向，也有风险减低的方向。那到底哪个力量比较多？那这个一定是个动态的今天跟明天不同，今年跟明年不同我不敢说整体上一定是变大还是变小，但总之目前台湾的风险是没有显著下降的，这个是肯定的很多人认为是显著上升的，那我也愿意尊重他们的判断或者是他们的判断也挺值得听听和参考的，因为至少听听和参考，我们更认真的准备，更认真的备战是没有什么坏处的好，这个是我本来想今天讲2个问题那另外一个是关于习近平被架出场这件事情。那现在看来我们已经14分钟了，我们接下来另外录一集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们的接下来这个工作来说我们守住台湾这个计划来说也跟大家报告一下近况我们过去2个礼拜过去的周末我自己家里有事，所以进度是非常少的，但是在这过程当中有花出一些时间来构思接下来去募资，以及去把这个计划推行出来的一些想法和规划等待着之后的落实。好，今天的讨论跟大家分享到这边，拜拜。